一起来做默想祷告。我们的天父上帝，我父祝福于我们，在这凌晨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每个人领受主的话语，使我们每个人成为有福气的人。主啊，求主怜悯我们，求主祝福我们的儿女，使我们的儿女能够承担起更大的祝福。主啊，越是国家危机的时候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保守住我们的内心，使我们在主耶稣基督里合而为一，遵守主的话语，顺从主的旨意，使我们能够真实的为国家和民族做祷告，使我们真实的做爱国者。主啊，求主怜悯我们的国家，帮助我们的国家，使我们的国家能够蒙主的使用。主啊，我们所有的信主的人都要遵守上帝的话语，为国家和民族祷告，为国家的领导人，为国家的工作人员祷告。而我们首先自己都不悔改，不认罪，我们真的是好可憎啊！求主怜悯我们，饶恕我们的罪恶。我们并没有遵守上帝的话语，并没有真诚的认罪悔改。求主怜悯我们，饶恕我们的罪恶。主啊，在主耶稣基督里，我们是要遵守上帝的话语，看别人比自己强，真实的为国家和民族祷告。主啊，求主怜悯我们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在主里边合而为一，照着主的旨意，照着主的应许，真诚的认罪悔改，在主里边生活，使我们能够看所有的人比自己强，能够真实的谦虚，使我们学会主耶稣基督的谦虚。求主赐福于我们，赐给我们主的智慧。奉耶稣的名感谢，先祝福祷告，阿门。我们一起来告白一下绵羊。那么，我怎么能知道我内心是被魔鬼支配了呢？还是属于圣灵呢？我内心如果没有喜乐的话，就说明我内心又被魔鬼支配住了。被魔鬼支配的时候是没有喜乐的，脸上没有笑容。那么信心是一切的喜乐平安的，因信有喜乐和平安。而我现在心里也不喜乐，脸上也没有笑容，分明是又沉浸在自己的想法和理论里。哥林多后书10章5到6节，我的想法、我的理论，局限于我自己的想法的，那都是不属于耶稣基督的。那么离开了耶稣基督，就是被魔鬼支配了，就是灾难和咒诅啊！在座的各位，信心，因信耶稣基督就能有感恩感谢，是平安的。因为上帝赐给我们的信是喜乐平安的，罗马书15章13节呀。那么，上帝赐给了我们这非常好的秘诀呀。我们一起来找一下腓立比书2章5节。我们应该怎么生活呢？身患重病的人，或者说工作现在不顺利的人，很多人找不到好的工作，甚至说做什么事情就毁什么事情。这时候首先来省察一下自己，我内心有没有信心呀？是不是我内心一直不喜乐、不开心呢？在这世上，我们经常会看到一个企业做得好，或者说有些人做小买卖也能做得好，这个人肯定是经常笑、经常喜乐的人。我们看这家餐厅是不是开得好，就看这个家餐厅的员工是不是脸上有笑容啊。如果看这个餐厅的员工脸上都是阴沉的、没有笑容的话，这家餐厅肯定也开得不好。我朴牧师每次去餐厅的时候，首先就看这餐厅是不是干净的，其次就看这餐厅的店主和员工是不是喜乐的。如果这家餐厅的店主和员工都不喜乐、没有笑容的话，我尽量就不在这家餐厅吃饭了。我朴牧师曾经没做牧师之前呢，我也经常为教会做事。那时候我发现，一个教会圣徒是什么样的状态的话呢，牧师就是什么样子的。那么，甚至其实信徒们
比牧师可能更坏一些。马太福音23:15呀。为什么很多人说是信主，却很傲慢、很骄傲，从来不信、从来没有耶稣基督的心肠呢？腓立比书2:5。我们大部分人以为来到教会了，好像就自己已经得到了救赎了，而很多人来到了教会，还始终不认识耶稣基督的救赎之恩，还始终没有真实的信仰，而自己却意识不到啊。在座的各位，很多人现在事业遇到困难了，工作上遇到困难了，越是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发现这个人脸上没有笑容，内心完全是被魔鬼支配住了，而自己却意识不到，自己还以为自己很有信心呢。我们的天父上帝给我们的信心是喜乐的心，平安的心，这信心是上帝赐给我们的礼物，不是靠我们自己得来的，是上帝赐给我们的恩赐。在这凌晨，上帝帮助我，上帝帮助我有喜乐的心啊。腓立比书2:5，我来读一下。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。阿们。基督耶稣是谁呀？哥林多后书13:5，耶稣基督在我内心，这才是信心呀。唯独耶稣基督的宝血是赦免我一切的罪恶，唯独耶稣基督的宝血能使我们这些罪人与上帝和好。只要我的罪恶得到赦免了，内心得以洁净的时候，疾病能得到医治。保守内心，这是最为关键和重要的。箴言4:23呀，保守内心，就是我的生死取决于我是否能保守内心。那么保守什么样的内心呀？就是要以耶稣基督的心为心呀。那么我们经常就抱怨，又是抱怨国家，又是抱怨政府啊，又是抱怨什么社会现象。上帝的旨意并不是让我们抱怨，是让我们为身边的处境祷告，为身边的人祷告。无论身处什么样的环境和处境，我们需要做的就是照着上帝的旨意，真诚地认罪悔改，做祷告，并不是抱怨和指责别人的错。提摩太前书2:1-2呀，这就是以耶稣基督的心为心。因有上帝的儿子为我们的罪恶成了代赎，钉死在了十字架上，第三天复活，所以我们能来到主面前真诚的认罪悔改，是靠着耶稣基督宝血的功劳认罪悔改呀。那么第6节，他本有上帝的形象，不以自己与上帝同等为强夺的。耶稣基督是为我们这些罪人来到了这世上，为的是遵守天父上帝的旨意，而且反倒虚己，取了奴仆的形象，成为人的样式。耶稣基督为了拯救我们这些罪人，取了奴仆的形象，而我们说是信耶稣基督，我们却不学耶稣基督，谁都不愿意做仆人，谁都不愿意服侍。这就是我们多么的傲慢、骄傲，多么的可憎，多么的虚假呀！当今来到教会，我们有看到仆人的形象吗？仆人是什么样的身份呀？为了主人能献忠心、献出生命，这就是仆人呀。而当今教会的牧师、长老、劝士、所有的执事，看不见仆人的形象，甚至我们的教会现在信仰也太……现在信仰真的是软弱到太差的程度了，都不悔改了，都排斥耶稣基督的心，不愿意打扫卫生。我们教会的洗手间，我每次去的话，哎呦，真的是看不下去了。我们自己使用的卫生间，自己都不肯打扫，也不愿意打扫干净，光顾着求自己的福。上帝会帮我吗？上帝是一直帮我的，而我们总是误会上帝的爱。我们总是把世上的好当成是福，而真实的福气是什么呢？我的灵魂因耶稣基督的宝血能得救赎，
免去永远免去永火的地狱，灵魂得救赎，能去天国，这才是真实的祝福啊！而上帝正是帮助我领受这最好的祝福，同时也会负责我在这世上所需用的一切。耶稣基督来到这世上，正是为了拯救我们这些罪人，脱离一切的罪恶，为的是使我们灵魂得救赎，来到这世上，而且取了奴仆的形象，献忠心以至于死啊！而我们呢，说是信耶稣基督，我们却不这样学主耶稣基督啊！我们经常会看到有些人很成功，也很有钱，而他却身患一系列的重病，身患重病，病躺在医院里。人把什么当成成功啊？人把一些所谓的贪婪私欲当成是成功，结果自己的贪婪私欲得逞了之后呢，就开始身患重病，身患癌症，特别的痛苦，而自己却意识不到为什么自己最终落一身疾病了呢？追求了一辈子，追求的是贪婪和私欲，却以为这是追求的是成功，那哪是成功啊？反而是把一个人推向地狱，把一个人推向败坏，把一个人推向灾难和咒诅和疾病啊。那么我们经常会看到有些人有很多不动产，有很多的钱，而这个人最终把这些钱财都花费在医院里，而自己也会受尽折磨，因为生病了很痛苦啊。很多人说，哎，我家的丈夫是博士，他特别的成功，那是成功吗？哎呀，但人家命短，却去世的早，所以那哪里是成功啊？我们人在这世上必定会有一死，死了之后，我的灵魂的去处是哪里呢？灵魂如果不能去天国，那就是最大的失败，是最凄惨。我的灵魂得救赎，能去天国，这就是最大的祝福，是能，就是成功啊。所以在这世上我们生活的时候，上帝给了我们机会，给了我们传福音，让我们认识耶稣基督。如果我们信耶稣基督，就做主耶稣基督的仆人，服侍耶稣基督的时候，是改变我的生命，改变我的命运，使我的灵魂得救赎的。耶稣基督为了拯救我这个罪人，做了我们的仆人，服侍了我们，给了我们最好的福音啊。所以我们也要相互服侍，相互做仆人，对我的妻子，对我的丈夫，我做仆人，服侍对方。如果真实的做仆人了，夫妻关系怎么会不和睦呢？我是您的仆人，我做的所有的事情都是为了您。主耶稣基督为了拯救我的生命，被鞭伤，被鞭打，最终是被钉死在了十字架上，第三天复活了。我们领受主耶稣基督的血与肉，我们也要像耶稣基督一样，为拯救一个灵魂牺牲自己。而我们说是信耶稣基督，我们却不肯做仆人，不肯服侍主耶稣基督，不肯顺服于主耶稣基督的教导啊。那么很多人不爱听主耶稣基督的教导，那都是因为内心有魔鬼支配着，不爱听主的话语，不爱听主耶稣基督的福音，这都是因为被魔鬼支配着。魔鬼是不爱听主耶稣基督的道理，不爱听主的话语的。那么不爱听主话语的人呢，最终非常的凄惨的，身患重病，而且真的是过不了很长时间就会死在病床上，而且死得也很凄惨，也得不到尊重啊。马可福音五章，患血漏的那位女子，钱财花费在医院里，而且也受尽了，就是不好的待遇啊。很多人说，哎，为什么身患重病了之后反而不受待遇呢？是的，我到底就是说，我的一举一动导致我身患了这样的疾病，而我自己却不肯悔改，也认识不到自己错在哪里了。所以通过身边的人对我不好，身边通过身边的人对我的这些
不好的待遇，我要心里能反省一下，能够惭愧的，能够认罪悔改，给我机会悔改的机会。而我们自己呢，早就忘记了自己到底种下了什么样的恶果，光顾着抱怨，哎呀，我都生病了，别人都对我不好，就光抱怨了，却意识不到我为什么沦落到生病的这个地步呢？分明是我内心犯了很多很多的罪过。我们种什么就得什么呀，加拉太书6:7呀。很多人说，哎呀，能捞一条人命，这真的是万幸中的万幸啊。因为大部分的时候就会发现，哎呀，一个人去世的时候，钱财也荒废，人命也丢了。而上帝赐给我们的祝福是什么呢？上帝给我们的祝福是拯救我的生命，也能让我们保住财产呀，这就是上帝给我们的最好的祝福啊。上帝是多么多么的好啊。而我们为什么不肯做仆人呢？仆人，很多人说仆人，那我这辈子是不是就完了呀？做耶稣基督的仆人，这就是最大的福气，因为在这世上，我们都成了魔鬼的奴仆。我们不属于耶稣基督的话，我们不服侍耶稣基督的话，就都做了魔鬼的奴仆。那魔鬼的奴仆就在这世上寻求成功，在这世上要靠自己，结果把自己推向的是最不幸的道路啊。腓立比书2:8，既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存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阿们。大家知道十字架是谦虚啊，十字架就是谦虚自己，谦卑，谦卑，卑微到什么程度？卑微到能死的程度啊！这就是耶稣基督。如果我们遵守了主的话语，我们就因信靠耶稣基督能真诚的认罪悔改了。而当今很多人说是来到教会了，却不服侍主的话语，不遵守主的教导，所以说是信主却不悔改，也不承认自己是罪人，也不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真诚的认罪悔改，反而总是坚持自己的立场，坚持自己固执的想法，不肯悔改。在座的各位，如果大家真诚的信耶稣基督，就要真诚的认罪悔改，常常的祷告，而且祷告一定是认罪悔改的祷告啊。我们信靠耶稣基督，就靠着主耶稣基督的宝血真诚的认罪悔改，做四阶段悔改啊。因信靠耶稣基督，我们就会发现在这世上什么都不需要了，什么都不重要了，只要得着耶稣基督，我的生命得救赎，这才是最为关键最为重要的。而我们呢，说是信主，却追求的是世上的名誉，追求的是自己的名分，甚至来到教会也要追求名分，并没有追求耶稣基督啊。9，所以上帝将他升为至高，又赐给他那超乎万民之上的名。阿们。我们谦卑谦虚的时候，我们的天父上帝却会高举我们。我们的耶稣基督就是世上至高至上最高的最大的，因为我们的天父上帝高举了耶稣基督啊。而我们呢，总是要自己抬高自己，总是要自己把自己抬上去，自己要抬高自己的人，那就是最坏的了，就是恶人的表现。大家知道在2-3年前吧，当时要去苏联参加复兴会了，所以看牙的时候没好好看。当时给我固定的那个牙齿呢，就拔不出来了，就现在我还在用着这个牙齿啊。那每次去那牙科的时候呢，我看到那些护士呢都没有时间好好整理那些鞋架上的鞋子，我就一个一个整理，一个一个打扫卫生，结果呢他们就还很瞧不起我了。如果对方瞧不起我，我觉得很不开心，那这不就是信，那这就不是信心了。我们做什么事情都是做给主，是为主而做，不是为了得人的认可呀。如果我做一件事情为的是得这个人的喜悦的话，那我这个我就是个假的信仰。
我们经常沮丧、生气、发脾气，都是因为这个人不认可我，或者这个人对我怎么怎么样。这就是我们内心完全是属乎肉体，没有属乎耶稣基督啊。我的一举一动，我的行为，都是在主里边做，是看主而做的。哥罗西书三章23-24呀，在座的各位。真心信靠耶稣基督的人呢，因信耶稣基督有多大的逼迫，有多大的耻辱，有多大的藐视，我们也能感恩感谢的领受。很多人说，哎呀，我做了好事，我做了善事，却不落好，就不高兴，就不开心。那这时候这个人并不是为主而做，是为了自己的名声，为了自己的面子而做，那就不是真实的呀。在座的各位，我们静静地闭上眼睛，我们要做仆人，做主耶稣基督的仆人。首先我要爱自己的灵魂，为的是拯救自己的灵魂呀。而且我服侍身边的人，为的是拯救身边人的灵魂，并不是为了取悦别人，为的是拯救那个人的灵魂呀。在这世上，我们人都喜欢受服侍，却不愿意服侍别人。我陪牧师去餐厅吃饭的时候呢，花大钱吃饭的时候，就会吃50块钱一顿餐。那我朴牧师无论去哪儿，别人都很喜欢我，因为我是个仆人嘛。我是个仆人，所以别人都喜欢我。但是人家不喜欢我的时候，说明我又傲慢骄傲，并没有做仆人。大家可以试一下，大家像仆人一样服侍一个人，对待一个人的时候，人家就很喜欢大家。哎呀，我的仆人怎么还不来呀？我虽然服侍他做了仆人，而上帝却高举我。我朴牧师经常去一家餐厅，那家餐厅的店主呢，他就对我说，哎，牧师啊，我想跟牧师商量商量一件事情，我想咨询一下。我可是仆人，而人家却要跟我商量一件事情，那人家跟我商量咨询，我却要给他传福音，传耶稣基督啊。大家传不了福音，大家为什么不传福音？大家传不了福音，是因为大家没有做仆人，反而傲慢、骄傲，自以为懂，飘飘然。在座的各位，在这时间，我们都要改正啊。首先，面对妻子、面对丈夫，我有没有做仆人呢？首先，我要做主耶稣基督的仆人，为的是拯救我的灵魂呀。我的身体，我的肉体一直都是与上帝作对的，体贴肉体的时候都是与上帝作对，没办法顺服圣灵的工作呀。首先我省察一下，我内心有没有平安，我内心有没有喜乐呢？如果我内心没有平安，没有喜乐的话，我就要警醒啊，主啊，我现在失去了信心，失去了喜乐，我内心有罪恶，我自己却看不见也不明白，求主怜悯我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认识到我的罪恶是什么，使我真诚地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来到主面前认罪悔改。我们这样虔诚地切切地祷告啊。在座的各位，无论遇到什么样的事情了，只要我做仆人，无论面对什么样的人，无论面对什么样的处境，我们都要做仆人。每一天每一天，上帝是帮助我们的，我们的天父上帝，感谢上帝使我的内心明白过来，醒悟过来了。主啊，主安排的这所有的事情都是为了让我服侍耶稣基督，因服侍耶稣基督做仆人，使我领受最庞大的祝福，正是上帝高举我的最庞大的祝福。主啊，求主怜悯我们，帮助我们，使我们在主里面服侍耶稣基督，因服侍耶稣基督夫妻关系和睦相处，在主里面真实的合而为一，使我们为国家和民族做真实的祷告，奉耶稣的名感谢先祝福祷告，阿们。